我们看一下这一题，这一题的话呢，其实是一个全等的问题，而且是 SS 全等，因为他说 AC 的边等于这个 BE 边，然后另外还有 AB 边，对哈，AB 边等于 ED 边，对，那接着就是另外一个是那个 BC 边等于 BD 边，所以 BD 边跟这个 BC 边是一样的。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有对应角相等，所以这个蓝色的，这个蓝色对的是阿尔法，所以这边也会是阿尔法。好，那今天的话，我们还知道什么呢？对，还知道那个这边是贝塔，好，那这边就会是贝塔，对，因为这个是黄色对的，这黄色对贝塔，所以这个角呢就会是180减掉阿尔法减掉贝塔。好，那他只要想要看这一小部分，所以再减掉一个贝塔就会是答案。所以这题的答案就是180度减掉阿尔法减掉二贝塔，答案就是选项 D。好，所以主要就是要看出来这全等的关系，那还有对应角的关系，就可以解决这一题。